大家好，星期得读，今日是2024年6月17日，今日是星期一了。好了，各位，你现在正在收听的这个频道是我们本台的旧频道来的，非常不幸地我们受到是 YouTube 的打压，所以旧频道这一边失去了盈利功能的。我们目前将节目继续上载至是星期日报，是继续是广播。我们也将今天的节目连结放在这一节的影片里面，大家记得请而欲报至星期日报收听。好，我们今天有以下精彩节目，继续跟大家揭露这个叫恶人刀削面的。恶人刀削面似乎是搭上了这个叫90年代的农场餐厅。为什么呢？好了，因为话说前农场餐厅的老闆竟然是找上门来到这个叫恶人刀削面的铺头的门口，是张贴这个叫联络通知，呼吁对方结盟东山再起的。我们将会在节目再讲讲这个叫刀削面和农场餐厅。好了，跟着我们会有独家揭露环节的。好了，再有呢是香港还有世界各地的楼价的社会研究组织发表最新报告的。香港仍然是连续第14年成为全球最难负担的楼价的城市的。好了，还有相关详细的报告内容。我们也要跟大家独家揭露英国到底最相宜城市是哪里呢？我们跟大家会详细独家揭露的。记得了，讲紧最难负担不是赞紧它楼价贵，是讲紧那个地方的收入和楼价之间的比例关系。好了，顺带一提，其实伦敦那个叫难负担程度在英国是榜首来的。好，详细内容要听那一节我会再跟大家再详细再讲。好啦，再嚟咧，系要揭露呢一个律政司咧，林定国咧大镬噶，得罪咗全世界，多国议员仲有政治人物咧系联署，系谴责呢一个咧香港律政司咧林定国噶。好啦，个原因正正系同呢一个咧叫黎智英案件咧有关，因为大量咧嘅所谓反华政客咧系被点名，系被开名噶，牵涉喺咧黎智英案件入边。但是相關人士要求作供，一一被香港無恥的律政司拒絕。好了，現在夏林定國是繼這個李家超和鄧炳強這些香港政府主要官員之後，是再成為世界公敵。好了，接著下來我們繼續跟大家揭露習近平曾經謊稱說美國慫恿中國大陸無力攻台。好了，最新的消息是流出。好了，習近平原來曾經向歐盟的主席說這個是美國才是慫恿他攻台的元兇來的。好了，最近也有詳細的分析關於習近平是如何統領這個解放軍的。所有的證據都顯示習近平口不對心的，習近平的行為全部反映跟他所說的這句說話基本上的意圖是相反。好了，今時今日現代戰爭到底是否能夠這麼容易欺騙對手，即是這個美國呢？好，再接著下來我們跟大家揭露這個菲律賓漁民報稱要綁架中國人的。好了，更加有不少是香港網民發現是如何取消做中國人的簡單直接方法的，就是如果是真的被菲律賓漁民綁架的話，中國大陸是會立即將你的中國人身份褫奪的。因為如此一來，就算你再被菲律賓怎樣綁架都好，中國大陸是不需要承擔任何救援措施。好了，這個綁架的聲明是跟這個中國大陸最近修訂法例有關的，說要在南海執法的，又跟這個叫宇宙國安法的情況相同。好啦，咁所以咧，我非常之樂意咧見到呢一個咧菲律賓漁民真係咧身體力行，係落實呢一個咧叫綁架承諾噶。好，最後啦，今日咧6月17日咧嘅突發新聞就係呢一個咧
係七旬啊嘅退休咧警察咧喺大東山咧玩滑翔傘咧失蹤噶。好啦，竟然咧相關嘅一件簡單事件係觸發咧全港市民咧係關注同埋集氣噶。好啦，而香港政府咧更加話咧，由於天氣惡劣啊，導致咧個搜救行動遇上咧重重困難，又成為呢個香港政府咧係嚇出事嘅時候咧嘅藉口噶。到底最新情況如何呢？我哋會在裏面咧詳細揭露。好啦，以上是我哋今日咧嘅精彩節目，敬請喺星期二日報收看啦。仲有做好支持六部曲。好，我哋今次同大家暫時講到呢度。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黑池嘅酒店。我哋為咗香港人提供一個好便宜嘅居所。大家啱啱嚟到英國嘅時候，其實係好難即時可以揾到屋租嘅。所以我們為大家提供一個廉價的暫住服務，大家可以用一個很低廉的價錢租住。我們的酒店有單人房、有雙人房、有家庭房，每個月由300磅左右起，提供一個短期的居所，只是收一個月按金，大家當然最少住一個月，所以價錢不是很貴，也不需要帶很多錢才可以來英國。為一些經濟方面不太鬆動的朋友提供了便利。我們也有旅遊包車服務，可以直接由不同的地方接送去到黑池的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話，可以直接向我們的酒店負責人聯絡。